启伦说天气啊，来关注大连天气。现在呢是在高铁列车上准备到大连。刚刚呢大连市气象台是发布了寒潮的黄色预警信号，这冷空气马上就要来，降雨、大风、降温，很快就要开始，大家一定要引起足够重视哈。虽然今天白天的天气格外的温暖，但是明天冻你好看呐，天气将会是非常冷啊。具体来看一下这个预警信号，首先是预计周六的白天到周一的早晨，咱们大连市的中山区、西岗区、沙口区、甘井的区、高新区气温将会明显下降，降温幅度呢会达到12度。周一早晨气温将会降到最低气温呢会达到-4度到-2度，并且会伴有大风天气。就是周六早晨到周一的白天，偏北风，风力较大，大连近海沿岸地区呢阵风风力会达到8到10级，陆地阵风最大会达到7到9级，这是一个预警信号。就提醒大家呢，这个周末天气呢将会是非常冷，风寒效应会非常的明显，大家一定要注意防寒保暖。另外呢，还有降雨啊，大家引起重视哈，就是从今天夜间，周五的夜间到周六的上午，咱们大连呢将会出现小雨到中雨，外出的时候呢要注意带好雨伞。那么具体的气温呢，再给大家说一下，就是明天白天周六啊，最高气温还会来到15度，但是伴随着降雨的离去，包括冷空气的到来，气温将会迅速下降。到了周六的晚间，最低气温会降到2度，这个降温幅度会非常大。同时呢，大北风风力很强。那么到了周日，全天气温呢只有最高是0上8度，最低气温呢是0下3度啊，天气寒意袭人。这还没完，到了下周一，气温全天最高气温只有3度，最低气温是0下2度，天气很冷啊。再加上大北风一吹，大家一定要注意穿好羽绒服、帽子、手套、围巾都要准备好。那么直到下周二白天的时候呢，气温才会有小幅的回升，冷空气才会离去。但是下周四呢，冷空气还会再来。总之呢，经过这一波操作之后，大连的冬天应该是正式到来。启伦实时给您关注大连天气，祝大家周末愉快。再次强调啊，注意防寒保暖。